大家好，我是山田。今天我要来修理我的 Polo 手把。我在网络上买了一些零件，等一下的操作建议要有大人陪同，因为以下的操作是需要用到烙铁。我在网络上买了一些料件，这个是91COM 的。 然后我有买2颗是 Polo 手把的，等一下我就是稍微拆解我的 Polo 手把。我有自己去五金行买了吸洗的工具跟烙铁，还有锡。那这些东西是基本上电子，如果你是电子科的，这3样东西不陌生啊。那我们要准备一个湿的海绵了，那我们就必须先把 Polo 手把先拆解了。 那我每拆一层都要稍微记一下这一层有几颗螺丝。那我们这个 Polo 手把主要是左边这个，右边没什么问题。那我们就是必须先把这边的焊锡先吸起来，然后重新把这一颗接回去。这个好久没吸了，它脚好多只哦，感觉是一个很麻烦的工程。我也没有什么夹具可以把我固定。 之前高中上课的时候，然后有同学就直接握这一整只，而且他是不小心摸到的，不小心就手就很自然的去摸那个铁的部分，然后他的手整个肿起来。 搞这么久，终于把这颗拔出来。这个是最难的部分，拔出来是最难的，其他就还好了。那这个零件它就是里面的可能是垫片被凹久了，它朝某一个方向就弹不回来。那这一颗79块左右，大概70、80，还要去想哦。 到底是买整个手把比较划算呢，还是自己换零件比较划算呢？换零件你就要给人家工钱了。那我们就把它装回去，然后测试看看可不可以正常运作，就是照接点把它接回去。它的脚位是歪的啊，这个不行啊，脚位是歪的，容易断脚，断脚就 GG 啊。OK， 然后我们把它 对脚位插进去之后，就是慢慢把这些接点焊回去，基本上就 OK 了。那刚刚我光是吸这个锡我已经太久没吸了，花了至少快1个小时，对，慢慢吸。那再把它焊回去，应该会比较快一点。 焊得跟屎一样，我在焊什么？丑不拉几啊！看对，接点都是已经焊上了，被我焊得真是丑不拉几啊！我已经尽我最大的能力了。那我们等下就把它组装回去，然后看漂移的状况有没有解决了呢？那我们来这边校正看看。 那这边有点右上哦，就是还没有校正的时候，它有点飘右上。那不知道我们等下校正之后，它会不会有改善？那我们校正了。这个蘑菇肉目前看起来是 OK 的，主要就是左边是因为玩斯普拉顿，所以会比较糙。看起来是恢复了啊，这个状态也只能维持2到3年。
就是看你的使用度。影片就到这边结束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请帮我按个喜欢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